休斯顿啊那些有没有？以前是不给飞的啊，它就是加入联盟我是好。那当然这个是一个航空公司营运的哈。好，所以说到目前为止来讲的话，没有我们民航6月这个。我们就是重新再复习一下，对不对？好，那其实定义其实大概就是大家有个脑筋，就是如果说你要考航空公司的时候，航空公司主管问你这个问题的时候，你讲个大概。好，第一名是谁？我可以买机票的公司，你就努力去想，我可以买机票的公司，什么买机票的公司？对吧？你是假如联合航空可以买伞，你懂吗？哎，联合航空对吧？或者说马航。像前阵那时候飞机飞不见那种马都可以 ，OK， any 号啊。那什么叫普通航空业？普通航空业就是我不能买机票，然后可是他也没参与，他做一些特殊任务的，好。那大概说什么空厨啊、仓储啊那些货运站，对不对？好，那来，这个是最近成立的几家航空公司。一个是前进航空，一个是菲特利航空，一个是全球通，一个是安捷航空啊，这是最近这几年成立的。那当然，这个航空公司刚成立的，通常规模不会很大啊。那还有一个华捷，好那个好不变，我看一下啊，不管它，前进航空，菲特利航空，它大部分都做专机，好不好？什么叫专机？那个帮有钱人当计程车，空中计程车。就是那个，如果说各位那谁家里面那时候那个经济能力许可的话，可能说比如说我先突然间半夜想说，我想去上海去上夜店，对不对？那可能就是这样，打电话去给这些航空以后，这航空说哇没有问题，对不对？刘先生，我们飞机已经准备好，对不对？你就直接到去上去夜店，然后第二天早上坐回来，那当然这个价钱是很贵，很贵。好，那第三家比较特别的全球通航空，就是早期台湾的离岛都是由那个德安航空在飞，后来去年的时候，全球通航空标了一个这个标案，他现在找了号称一个有经验的维修人员7万块起跳，好，他是专门飞台湾的离岛。然后他去买了2架飞机，一个是 ATR， 就是跟那个附近那个上次那个在那个大桥不知道怎样把记者下到那个，把记者下到那个然后那个谁，他还买了一个买一个 M28的那个小飞机，他专门去做离岛的小飞机。去年2015年刚成立，现在104上面你还可以找到他，记住，老师跟你讲的。给自己一个机会，丢个学，好不好？因为他们的刚成立，那全球通早期是做什么的？你们知道吗？租车，在机场里面租车的，在机场里面租车的好，那还有个安捷航空，安捷航空是它的位置是在台东，它干嘛？它做什么事情？它专门做飞行的训练，所以它有模拟机，也有他们的飞机，那当然，为了就是说你要是说你想去考机师的话，其实去那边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的这是最新产品的那个谁说年纪大了总是漏掉？那个郭董的华捷航空忘记介绍，郭董的华捷航空就是他的就是那个你在生活讲看那个小喷射机那个就是好吧，那个就是华捷航空华捷航空好。另外一个各位介绍就是比较特殊的东西，就是什么？就是只修飞机不卖票，他也不去爬电线杆，他什么事都不干，他是干嘛的？他只专门修飞机。这是我们飞机维修真正要去走，就是这些东西那比如说是亚洲航空，它的总公司在台南。那当然，亚洲航空它有一些特殊的任务了，因为它早期是美军的公司，美军公司。所以他像前阵 F18不是跑到亚洲航空去了今天晚上上完老师课以后，跟女朋友约会不要忘记，半夜也要把它开电脑干嘛的？硬是把履历要丢出去，知道吗？这是各位的机会。为什么你知道？其实亚洲航空的福利蛮不错的因为它是什么？各位知道亚洲航空老板是谁？
你猜哈？经济部。华航算是半个公家机关，对吧？它是100%国家的，因为华航亚洲航空负有特殊的，那当然我没有在这边讲，因为有个小镜头对着我，我是超级害怕超级害怕好，那汉翔就是早期手机航班中心，那也是国家的，好不好？国家的，所以说我说嘛你说与其那什么每天 K 书每天补习那补了半死那这么就是为了考那个录取率是万分之好几那种高普考那个鬼体怎样你知道吗？我跟你讲，学个修飞机这也是进公家机关，好不好？进公家机关好，还有一个比较特别是空中巴士直升机公司，空中巴士直升机公司它也是一样，它是专门做飞机维修，它修谁的飞机？你知道吗？什么台湾某某大学，什么台湾某某大学募款了50万以后就爬到某个山上去，突然间气象主播说不行，那时候台风来了大学生说我下不了山怎么办？卡电话，救护车不救护机嘛，不是救护直升机啦，维修谁做？就是空中巴士直升机公司，好吧？他是新加坡的老板，是 S 管道不是 S 管道。不是 S 拐道 ，S 拐道是你们空军的 ，S 拐道是空军，你不要搞错 ，S 拐道是空军的。S 管道是空军。空军总队只有U71跟那个什么，那个 B234，B234就是CN47，军用版是CN47，所以那个人他这个是他老板是新加坡，新加坡，所以说其实如果说你的英文要是够棒，英文够棒。其实这家公司很好考，也可以说很难考。为什么？你知道，三个主考官跟你说英文，你只要跟他讲得通，基本上你就进去了。起薪多少？那当然它有门槛，就是我就说英文那还有一个是长荣航太长荣航太那个那帅哥他以前待过长荣航太也是一样长荣航太是目前为止航空公司里面训练做的最好的，是我看起来训练最好。所以说我刚为什么跟他开玩笑说我是不走长荣体系，为什么呢？因为我虽然说当老师只能在这边骗人家，那时候还骗钱，我长荣航空我还进不去长荣航空进不去，他们老师相当优秀，他们教育制度做相当好，所以事实上，所以说上次的时候我不跟各位讲说，我教各位去写履历，对不对？给谁？给长荣航太。为什么？因为其实各位年轻各位年轻事实上学一点。你像他长荣航太出来，对不对？长荣航太出来，我告诉你，到其他家公司都不一样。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他们的训练是做的真的很好。不知道你有没有体会？几月？3个月。3个月。你去3个月。对啊。3个月就下现场。3个月下现场。那时候不用教下去了。其他大概都半年1年3个月。但是你知道很多公司是没有3个月，你知道吗？可是话说，他有没有叫你付任何训练费？没有。他还发薪水给你，对不对？对啊。提前拿着毛巾，真的因为这个东西学校是你自己的，对吧？没错吧？他训练做得好。那我们接下来讲廉价航空那也是一样我先只是给各位一个概念各位。廉价航空的飞安是不廉价我不是说吗？航空它是特许行业，相对的，你飞机能不能飞，你是不是飞机，由谁认定？不是由航空认定，是由民航局认定。所以廉价航空也是一样廉价航空它只有哪个差别，你知道吗？你知道吗？第一个，它的飞机的位置有没有会比较窄，就是一架飞机它要坐比较多人，因为一架飞机坐的越多人，它的赚的钱越多，对吗？那第二个比较特别是怎样的？就是说，它的那个它的飞机通常那什么使用率会相当高，多高？你比如说北高队可能这样，那天那个飞到那个飞机真是累得要死累得要死那另外一个是讲它飞机的种类会比较单纯。那其实讲那么多，你说这么多你说老师这么多英文，我实在是跨国没有关系。我跟你讲如果说一旦你们考试的时候被问起什么叫廉价航空的时候，
其实我告诉各位，因为廉价航空在台湾是新概念，啊，那当然早期在美国就有，那新概念，我告诉各位，廉价航空有一个特性，第一个它这样是次级机场，什么叫次级机场，知道吗？哎，比较偏远，比如说原来是要落松山的，我就是要落到花莲去，啊，它会落比较偏远机场。第二个，它的飞机的位置会比较窄，好，跟台湾高铁一样，好，会比较窄。那第三个就是说怎样，它的飞机通常机种都是单一个机种，不会太多机种，或者太多机种它的维修会很复杂，好，它的维修会很复杂，啊，那另外一个是怎样，它的服务是没有，也不是没有，就使用者部分。哎，我以前在美国的时候，连上厕所都要花5块钱美金，可是呢，廉价航空也很贱，它贱在哪里你知道吗？它只有一样东西不要钱，它什么东西都要钱，它只有一样东西不要钱，所以说基本上来讲，那种它就有这种概念。廉价航空它喝的水是不要钱，但是上厕所要钱，所以你拼命喝水好了，对吧？拼命喝水啊。所以这个廉价航空它的定义在这里，所以各位要有一个概念啊，一个概念就是说，廉价航空不是说那廉价航空是不是飞行员也比较便宜，那空姐也比较便宜，然后那维修人员也比较便宜，就是说，本来要换2个轮胎，我只要换1个轮胎好了，没有没有除了这些不能打折以外，那它就是说从其他地方去动手脚动手脚好。所以说那个在好早以前，我以前在美国读书就新亚航空就是专门飞737-800，他不是他专门飞737系统，他是那什么第一个去搞廉价航空这个东西这个东西。不过老师以前那时候在美国读书，因为当学生比较穷我通常我会怎么办嘛？因为喝水不要钱，对吧？你真是上飞机拼命喝吗？不是，只要机长开始广播说，我们现在开始准备落地，知道吗？把空姐叫来，我口好渴，你哪个3瓶空姐给我？为什么？我心想带，对不对？为什么？想上厕所没有关系，我下飞机我再上下飞机我再上就是很多美感好，所以说目前为止，我们那个桃园机场那个来回的有这么多的那个廉价航空的飞机，所以说事实上他们班机很多很密集的。各位，做廉价航空有一个诀窍。第一趟门的时候超悲种，不要超难走，因为你做廉价航空，你是不是要转机转来转去，对吧？你要转来转去，对吧？超难走通常会在哪里转机？香港，对吧？香港他们的那个过夜费不会太贵，廉价航空它一定会收钱的，你超悲种，从济州岛做，尤其你要到上海，对吧？从济州岛再转上海，济州岛在上海飞只要30分钟，从济州岛那边超悲种。其实我有一个梦想，就是我可不可以做廉价航空，那什么到美国去试试看，到美国试试看那当然了，那时候真的要很多学校。好，那接下来我们讲到重点。那各位知道维修部门，你知道维修部门下面有很多单位。相对它有很多单位的时候，它的人是不一样的，其实它里面工作人员是不一样的。那不一样来讲的话，就是说你不要跑错地方，不要跑错地方，不要跑错地方。好，我们先讲修管这个部门修管部门它是做什么用的？你们顾名思义知道它是干什么用吧？一个妈妈在家里面煮菜，对不对？后来说来，我要煮出3道一汤，又要煎鱼，又要炒菜，又要炖熟的猪肉，然后又要什么汤？什么时候要开始炒菜？什么时候切菜？什么时候要去煎鱼？这个谁在管？修护管制这个单位在管，好不好？修护管制这个单位在，所以这个有概念各位，修护管制基本上它是男女兼收男女兼收要有概念不过通常那个因为修护管制东西来讲的话，它的英文就是 MCC， MCC， 所以里面大部分成员都是女生好，另外一个是技术补给什么叫技术补给？就是你现场不是当然要件是一个技术补给顾名思义讲是管技术跟补给技术跟补给，技术掌握在谁身上？各位航空师里面技术掌握在谁身上？
啊，竞争力转到谁身上？任何一家公司都一样，技术在谁身上？工程师，对吧？工程师啊，工程师。那通常有工程师就会有训练单位，啊，工程师都有训练单位，啊，那补体就是库房哦，那比较简单去区分。那所谓工厂修复那就很简单嘛，就像那谁，像他讲说是定修是属于工厂修复，对吧？工厂修复。那当然有一些公司比较小，像长隆比较大来讲，它可能还有一个行修，好，就是赖，对不对？还有一个行修，好，那通常是定修跟行修两个并在一起，就是叫工厂修复，啊，工厂修复就是我们各位刚进航空业的时候，你要去可能接触的第一个单位就是它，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连工程师也要做在职训练，那在职训练在哪里做？在工厂修复，好不好？工厂修复。你说，哎，老师，我那时候我只想去当工程师，我不想去当黑手，而且哈，每个工程师也是要从黑手开始做啊。我为什么要开始做？你没有从黑手开始做，你怎么知道飞机要怎么弄？啊，这是最基本的啊，最基本。好，所以说那个谁，他这3个单位来讲话，那谁，那当然还有其他叫企划部门啊，企划部门大部分是干嘛？你知道？就是存资料的。什么存资料？比如说，你先做一个维修动作的时候，你要去签名，要签表单，对吧？这些表单存在哪里？就是企划部门在做，这也是大部分都是女生啊，大部分女生啊，计划做。那工程部门里面还包括图书室。各位，图书室、航空室里面都有一个图书室哦，它图示不是给你看什么的，给你看什么啊，百科全书啊，什么，不是啊、哦，里面放什么东西？维修手册，对，维修手册啊。我们的航空室图示里面放的是维修手册啊，好吧？啊，可能是好几种飞机啊。各位知不知道一架747它一套手册大概是几本？你知道吗？一本大概那么厚，对吧？杰弗森，对，杰弗森，一本那么厚，差不多，跟辞海一样，基本上分为3份啊，可是还会再细分很多。大概100多本。但是你真的做到熟的维修人员，在第几本、第几页，你可以翻得出来。每一个章节都有。对，而且你要很快翻出来。就像是上次我那个上课的时候，那谁那个飞行教官问我的问题啊，问我的问题，啊，飞机轮胎要打胎要打多少？看32。它按照重量，轮胎的压力要按照重量。第六章。不是，轮胎在12章。service。对，service。6章是单元那些。对，是啊，所以说你要很熟，你知道吗？你要很熟。像我们常翻这些书来讲话，然后当然了，那个谁，其实翻书翻得很厉害的那个书有吧，通常都黑黑的。啊，对不对？通常黑黑，没有白白干干净净的啊。哎，其实主管他看说他的人员有没有按照维修手册来，很简单，他去图书室去把他那个维修手册拿出来翻就知道了。上面看有没有很多黑纸印，哦，黑纸印啊，黑纸印啊。好，那另外一个就是那个什么，就是库房了哈。哎，各位知道航材的库房啊很特别，特别在哪里你知道吗？它每一个不同航材有不同的储存方式，知道吧？有些航材它要放在冰箱里面，而且是零下好几度，啊，那有些航材它要放在高温里面，啊，有些航材它要一晒太阳，它不能放在室内，有些航材是它不能放室内，它不能放室外，它在室内，啊，很多不同的方法，对不对？哎，像华航那种超级大公司来讲话，它的库房啊是全台湾都有，啊，全台湾都有，哎，比较特别啊，所以说那谁库房，因为航空公司的老板最 care 2个东西，一个是飞机的合油，就是油价；第二个是什么？航材，航材。因为航材那时候它贵。好，所以说基本上来讲的话，讲那么阿里阿扎来讲的话，飞机维修人大概分这3类，大概分这3类，3类，那什么？哎，第2类、第3类男生比较熟悉的 AV 跟 SM 啊。AV 跟 AV 就是什么 ？AV 就是海淀
啊，非常变。然后 SM 就是什么？就是所谓的 structural maintenance 啊 ，SM。那早期的维修人员是不分的，早期维修人员啊，第一个做很杂就算，第二个他的是包罗万象，包罗万象。哎，小弟我话这3个都做过，啊，这3个都做过。我以前在美国读的就是 SM， structural 那个结构维修哈，结构维修顾虑是干嘛？就是管飞机，这个会打到。因为老师讲比较快哈，如果说你们要是说想要做笔记没有跟到的，跟我讲一下。但是话说回来就是说，那个我要把教材放在云端，啊，那个是课头课尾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个 QR code， 你们用手机去扫一下，就会进你手机里面去，啊，方便啊。方便。那当然了，我们在进入航空业这个科技的这个高科技的行业来讲的话，那我们大家用什么？用高科技做我去处理这种事情啊！哎，读书也是一样啊。所以说那谁，从前我那什么这3样我都去做过啊。好，那通常来讲的话，我们讲飞机维修工，我们讲官方名词叫做什么？叫做维修机器人，或者维修技术员，或者叫机务员，或者叫地面机器人。所以你的执照应该这种对不对？地面机械，对吧？哎，所谓地面执照员是我们讲维修人员，好不好？它有很多奇怪的名词，这些事实上都是官方名词啊，这些都官方名词啊，官方名词啊。像他考执照是什么？就是所谓的地面机械人员的执照，好吧？但是封面是什么？封面是中华民国民航人员执照啊？为什么呢？因为封面哦，连机师的也是长一模一样，只有里面内容不一样啊，里面内容不一样。好，所以通常来讲话呢，他航空师招飞机维修工大概是22岁到38岁，啊，28到38岁。那你说老师，那我40岁怎么办？很多时候只是一个参考值，懂吗？因为年纪大了，他还是要看你的工作经历，啊，看你工作经历。比如说像老师已经50岁了，可话说啊，你说那个谁，那个执照掏一掏，那个谁啊，你要哪一张我随便掏给你。如果这样的话，有没有？就年龄就不考虑了，好不好？那最要是航空师进去的时候，他可能会看学历，但是进去以后，你如何发展，他是不看学历。我不是说嘛，对不对？我不是说我一个朋友那谁，他才刚毕业，我的妈呀，那个谁，哦，我说早知道我就进长荣去，好早的时候，对吧？好早的时候我跟他进长荣去，啊，他现在赚超多钱。你看一个高职毕业生，那谁，你可以招20几万不容易的，对吧？现在不容易。你像现在那时候低薪的环境来讲的话，啊，不是很容易啊。那当然了哈，然后你当维修人员，你要经过很多考试啊，有没有的哈？那我们先来认识一下哈，先认识那个备注1里面有个 FAA 维修执照 ，FAA 维修执照，因为世界各国的国家都会有自己的维修执照，但是它不限于说是他们国家的国民去考，好不好？像老师好早以前在民国80几年的时候，前几年我还跟我儿子开玩笑，我儿子今年19岁，啊，我还跟我儿子开玩笑，我说我拿的 FA 执照，美国执照哈，比你的年纪还大，因为他还没出生的，我就跑去考了啊。那时候美国 FA 很少，华航那时候记得，华航那时候他我修的1万多个人，好像只有60几张，很少，相当少，稀有动物啊，稀有动物。所以老师家住在6福村隔壁，好。那另外就是IASA 就是早期的这个 JAA， 就是所谓欧盟那边执照，啊，这个全世界号称有2种执照最难考，一个是 IASA， 一个是什么？一个是香港的 CAP， 啊，为什么？考起来超级机车，搞不好老师去考，可能那时候再考个30年能考得到，不过30年过后我应该不在了，啊。这个我们大概有概念是说，每一家航空公司都有每个国家都有每一个国家的维修执照可以考，好不好？好，所以通常来讲的话，它是飞机维工，大部分都是什么？是一个地形属性的工作哈，地形属性的工作啊，我们大概知道就好。但是话说有没有？你说讲说地形属性工作，可是事实上维修人员要不要跟着飞？要，
为什么要？因为比如说像复兴飞济州岛来讲，啊，飞济州岛来讲，因为他不想说在济州那边，韩国济州那边放了一大堆人在那边，啊，那干脆怎么办？你知道吗？找一个维修人员跟着飞机，啊，躲在驾驶舱里面跟着飞机过去，那跟着飞过去就像他讲的嘛，前贴表单签完以后，飞机看到啊没什么问题，他就回来了嘛啊。那个还有餐饮费可以。啊？出外之后那个外勤费用。对对对，他的外勤费用可以领，那时候还是说免费供餐啊，免费供餐啊。其实修飞机就好玩就好玩在这里，反正就是每次就是这样到处跑啊，到处跑。好，那刚刚不是讲那个 M1 里面一般来讲的话，有人叫做 AP 人员，有人叫 AE 人员。A1 是那个 ABC 的1号 ，AE 人员啊。那我们台湾叫做 AE， 美国叫 AP， 好不好？美国叫 AP， 但是世界各国很多的统称都叫 AP 啊，都叫 AP 啊，这是不一样的地方。所以我们大家就是做个笔记干嘛？你知道吗？这样的话，未来你们在找工作的时候，没有才知道说哦 ，AP 是什么东西，你懂吗？你不要说哎，各位，你要来修飞机之后，什么叫做 AP？ 什么叫 AP 啊？唔知啊，我唔知，我没有听过啊。这样子马模后啊，这样马模后啊。好，下一个来。那结构的那个维修人员来讲的话，就是什么？就是飞机来讲的话，各位知不知道有哪些系统飞机失效的时候，飞机是没有救？一样吗？没有，我们不要讲一样好不好？我们讲飞超好不好？对，还有呢，结构，比如说爆了，所以说结构人员也很重要哈，因为你飞超系统跟那个结构系统一旦失效的时候，没有，你就挪损了，好不好？你就挪损了哈。为什么挪损？就是没有救了。知道吗？你想想看，飞机不能转弯，是不是直接撞翻？啊，飞超还有结构哈，这很重要啊。好，那我们先讲 AV 就是航空电子哦，航空电子哦，其实航空公司现在蛮可爱，为什么？只要是有电线的、没电线的，通通都交给 AV 人员啊。但是早期的维修人员是不分 AV 或者 ME， 它通通都并在，现在是有分开。为什么分开？因为现在的飞机大部分是什么机？是电脑化的东西，所以它怎样？它就把 AV 这东西分开。各位知道现在的飞机的电脑多进步，它可以自动起飞、自动落地。如果说你要是说你飞机上的那个航天装备是好的，地面上的那个控制台是好的，它现在已经可以自动落地，你根本不用去管它，它会自动落地，啊，它会auto land啊，自动落地啊。但是相对的，因为它的航空装备越来越精密，所以相对变成这样，它就把航空电子这一段把它分开来。各位知不知道 AE 人员大部分都是哪一些人去？这个就有限定了，这个不是开玩笑。好，飞机飞不起来不可怕，可怕是干嘛？飞出去就不知道回来。好，飞出去不知道回来啊。因为飞出去要飞回来要靠什么？靠航电装备，对吧？你导航有没有？那当然，我们后面还会跟各位讲啊，还跟后面还会跟各位讲说啊，这个到底是什么？是什么东西？是哪东西？那飞机到底怎么飞的啊？飞到怎么飞的啊？哎，其实很好玩啊，其实很好玩。哎，其实跟老师聊飞机，你会发现啊，原来是飞机有它这么好玩。但是话说回来，10年过后，汽车工业也跟着去。你看现在是正在研究那个无人驾驶的汽车，对吧？Google 已经在做了嘛啊，Google 在做无人驾驶汽车。